好，除了台南军监这个地方，您现在在镜面画面上看到的五位将官已经坐囚车要出发去台北监狱之外呢，另外在军检署这个地方，其实还有一个正在坐牢当中的将军，他就是前总统陈水扁的侍卫长何庸坚，他也要从军检的这个地方押送到台北监狱，现在军检这里也正在准备当中了。现场最新消息，赶快请主播张雅婷告诉大家。雅婷早安。好的，主播，各位观众，我们来关心军检署最新状况。这我们来看到呢，军审法修正案通过之后呢，在15号，也就是今天，国防部以及法务部将展开史上最大的移监行动。而在今天稍早呢，在大概6:45左右，其实在这个北部看守所这边有一些动作了。那在今天呢，包括台南军监的军事犯，以及是侦查或是审理中在押被告，在今天早上会同步移监到全台总共11处的。这个监狱以及3间的看守所，而北部看守所这边呢，将会有10名，还包括中将和庸监，将会移往台北监狱以及桃园看守所。刚提到了，在今天稍早6:45左右呢，先是有2辆的宪兵车队进入到北部看守所中。那在这边我们就可以看到，有8名的武装宪兵是全副武装，荷枪实弹，要全程戒护。而去5分钟过后呢，也有2辆的移监车辆来到了北部看守所。在今天早上呢，这个移监行动是已经是正式展开了。而另外在今天呢，在军检署这边还有个重要部分，就是洪仲秋案在今天也会移审到桃园地院。而等到所有的卷证资料抵达之后呢，桃院也将会公开抽签来决定何以庭法官进行审判。另外桃检及军检手中就会接下犯案左线涉及重力盗卖军品罪，因此今天上午呢，院检两边都在积极的准备所有的移审其这个情绪。那今天我们看到呢，今天移监行动其实6:30已经集合出发，预计呢最晚在8点的时候也就会全数来这个行动，因此在今天上午的时候就会全部的完成了，这个也是有史以来最大的移监行动。目前这是我们在军检署掌握到最新状况，有任何最新的情形，我们随时为您锁定。把时间交还给彭丽主播。